好，我们看22题，它如右图所示啊，就是这个图，在边长为 a 的正方形4个顶点上哈，自有质量呢都是 m 的4个质点，则下列叙述哪个正确？我们看 A 选项。系统的重力位能为负的哈，他说 U 是等于 a 分之负4g m 平方，对不对？我们看看哈，如何组成这个系统。我们知道那个位能是抵抗力场对物体做的功嘛。我们先把第一颗呢，这物体哈拿过来，不需要做功嘛。假设的话呢，整个宇宙的话只有4个质点，我把第一个质点呢拿过来，不需要做功的。好，然后呢，我把这个质点固定以后，我再把第二个质点从无穷一地方呢拉到这里来，要做负功。那做负功的话，我们呢，因为什么呢？因为往这边移动的话，我慢慢把它拉过来，那我抵抗力场，因为它吸引力嘛，重力吸引力，抵抗力场力的话呢，会力场力相反，抵抗力场力往这边嘛。对物体做了功，从这边往这边移动过来的话，那个位移的方向是往这里，那个抵抗力场的方向是往这边，所以是做负功，所以它位能是负的。这我们曾经呢算过了用积分的话算过，这个的话，这个 U 是等于多少呢？等于 a 分之负的 g m 平方。这如果边长是 a。好，那我现在把第3颗把它拿过来。第3颗拿过来的时候我必须什么？必须抵抗呢这2个力。所以第3颗拿过来的话，抵抗这个2个力我抵抗这个力的话要做负功，做多少功？做 a 分之负 g m 平方。我抵抗这个力的话做多少功？做的功的话就是 a 分多少呢？这长度是根号 2a 负 g m 平方那这形成了3颗。好，那我再把第4颗拿过来的话，我要抵抗这3个。抵抗这3个的话，我抵抗它需要呢做这个功，这个功就是这个。我抵抗它要做这个功。我抵抗它的话要什么？要做这个功。所以我把这4颗安排好以后的话，我抵抗力场对物体做的功的话，需要做多少功？这种的话有4根这种的话有2根，所以它的位能等于多少呢？它的位能就是有4根，4个这个 a 分之负 g m 平方有呢2个这个根号 2a 分之 g m 平方负的。把它加起来以后的话，这边多少？这变成这个是这 a 掉根号2嘛，是负的4加根号2 a 分之 g m 平方是这样子才对。好所以 A 这个选项是错的 ，A 他说是这个是错的，还少了这一项。好再来我们看呢 B。系统的重力位能是这个就对了。系统重力位能 U 是等于负的4加根号2 a 分之 g m 平方，这个是对的。再我们看 C， C 他说，欲将此系统拆散，使4个质点相距无穷远的话，至少要做功多少？我们把它摆成这个的话抵抗力场对物体做功，做负功摆成这个样子，做负功，做这么多负功。那我现在的话要把它拆开，把它拆开的话就等于要做正功了。做正功的话，就等于它的程序等于是跟它相反。所以做的功或者是说做的功加上它原来位能，要让它跑到无穷地方去。到无穷地方去的话它的动能至少是0，那位能都是等于0。所以的话W 要等于负 U 了 ，W 要等于负 U， 也就是4加根号2 a 分之 g m 平方。所以 C 的话
这个 C 这个选项哈，这是错的啦，他说是只有这一项是错的，哦 C 是错的。再我们看 D。D 这个选项是说哈，欲将此系统拆散，使4个子点相独用元，至少需要做这样的功，这个就对了，所以 D 是对的。好，再我们看 E。E 的话，他说欲将其中哈一子点移到无穷去了哈，至少做的话，你要把它移开的话，你做的功要抵抗这2个，抵抗这3个。那抵抗这3个的话就等于啥？就等于要等于啥？等于是要那个抵抗什么呢？抵抗这3个位能。也就是说，你做的功加上这3个位能，这3个位能的话就多少呢？就是这个2倍的a 分之负 g m 平方，加根号2a 分之 g m 平方负的，这要等于0了。你让它呢跑到无穷地方去嘛？我们讲的是它的位能而已。你就是说它本来位能是这3根嘛，这3根，你给它做功，做到无穷地方去的话，它的位能呢变成0，那动能的话最少是0，所以你最少需要做这么多功，所以W等于多少呢？等于是a 分之2gm 平方，再加那个根号2a， 或者是把它合并起来，2加根号2，a 分之 gm 平方。好，那他答案是说2加根号2，这不对了，这个应该是，再把它通分以后就变成多少？变成是，这是2分之根号2了，所以是2a 分之2分之根号2，这上面根号2，它通以后，这边变4加根号2，gm 平方。它这里是写的是错的，所以这个选项也是错的，所以答案应该选 B 跟 D。